这里是陇海路隧道，隧道出隧道那个口，里面还有人，有好几个人淹死在里面了。看前面是出口，这里是隧道出口。车厢呢已经到腰了，过腰了。往那边去，外边看到没有？外边水更高，车厢外边水更高。谁记性啊？我。稍等翻了你。他是闭着路。啊，那个车。站地记着来了，你看这车。站起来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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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等待紧急救援。拉着东西，哎呀，我的天哪！哎呀，有个小孩子，一个孩子，一个父亲。哎呀妈呀！哎呀呀，小孩冲跑了，人冲跑了。这老大哥。ये देखो रस्सी से रेस्क्यू कर रहे हैं लोग को। ये अपने घर के सामने गए। Thank you.